户外民众躲在树荫下休息，因为天气真的好热，几乎全台高温上看33度。气象局还针对台中以南地区发布了高温资讯，南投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都还是有38度以上高温发生的机会，请大家特别注意。高温炎热的天气形态，中午过后可能就会出现转变，台湾各地都会出现午后雷阵雨，加上封面报道的影响，台湾这个星期可能会与神同行。云量变多，从卫星云图来看，有两波封面分别从北方和西南方接近台湾，周三、周四会是降雨空档。那要特别注意，可能在周六到周日，下一波封面开始稍微接近台湾，这可能不排除。那所以说天气它相对是比较不稳定的，可能未来这波影响时间比较长的封面时间，预计从下周从这个周六一直到未来可能到6月2号、6月3号这段期间。没下雨的时候还是很热，加上因为疫情，民众纷纷在家上班上课，带动用电量大幅攀升。偏偏台电四大机组还在岁修，供电情况令人担忧。而且还有一些机组还在岁修，会在6月跟7月上旬陆陆续续回来。所以因为还有四部大型机组还没有回来，因此呢，我们在本周的用电，我们估计应该是呈现黄灯。台电预估即日起到28号，恐怕每天都会供电吃紧，因此提醒民众节约用电，一起度过难关。大爱新闻林国兴、万家宏台北报道。昨天